效力于伊斯坦布尔巴萨克塞尔足球俱乐部的法国足球运动员盖尔克利希在其社交媒体上分享一幅象征中国镇压维吾尔人的图片，以表示支持维吾尔人的斗争。图片中戴着蓝旗色头巾的维吾尔妇女的嘴被代表中国的一只手遮住。此前，德国籍土耳其足球运动员厄齐尔和土耳其嘎拉达萨雷俱乐部阿尔及利亚足球运动员费侯利在社交媒体上表态，以支持维吾尔人，谴责中国的镇压。为实现对东突厥3亿外穆斯林进行中国化改造的5年计划，中共继续拆除伊斯兰教标志，转化伊斯兰教信徒。中国当局发起对回民聚集地金针寺进行中国化改造运动。中国当局举办培训等活动，加速洗脑转化伊斯兰教教职人员。去年9月，河北省伊斯兰教协会在省会石家庄以伊斯兰教中国化为主题组织阿訇培训。培训要求参与人员必须爱国爱党，根据国家政策组织宗教活动，将国家政策、中国传统文化、社会主义核心价值观等内容融入到讲道中。以古城闻名的云南省大理市作为穆斯林中国化的一部分，大理市也成为被打击宗教文化的对象。今年4月上旬，该市西门清真寺和历史悠久的南门清真寺的圆顶和新月标志被政府拆除。南门清真寺内还贴满了社会主义价值观标语和伊斯兰教中国化的宣传。美国国务卿蓬佩欧表示，不允许中国将南海视为其海上帝国。东南亚国家联盟26日以视讯形式召开第36级峰会后发表立场声明，反对中国一向宣称的拥有南海主权。美国国务卿蓬佩欧对此表示支持。声明称，我们重申支持该地区的和平、安全、稳定和航行自由的决心。蓬佩欧发推文说，美国欢迎东盟领导人坚持按照包括海洋法公约在内的国际法来解决南海争端，不允许中国将南海视为其海上帝国。我们很快就这个话题进行更多讨论。中国人大常委会周日起召开为期3日的会议，上午审议了香港国安法草案。在人大常委会召开会议的同时，香港民众周日号召举行反国安法的静默游行。数百名香港民众周日举行了抗议香港国安法的静默游行，以不集合、不口号、不逗留为原则。游行民众从佐敦沿弥道前往九龙旺角，防暴警察手持盾牌在一旁戒备。一名佐敦道参与游行的25岁民众伊斯尔表示，我是来抗议国安法，这不是最后一战，将会有针对国安法的长期反抗。各界普遍认为，人大会议将在6月30日前表决通过该法。武汉肺炎确诊人数近日来不断激增，全球确诊人数破千万。据路透社报道，美国确诊武汉肺炎的人数周六突破250万人。与此同时，全球的武汉肺炎感染数字突破1000万大关，逾49万9千人死亡。死亡病例第二高的巴西24小时内新增确诊病例38693例，新增死亡病例1109例。